视频中所看到的画面并非电影，而是现实版的百变金刚，它便是美国的 V-22 鱼鹰直升机，服役至今已有将近20年，但目前为止，没有哪个国家能够模仿成功。其性能究竟有多厉害？ V-22 鱼鹰直升机既能拥有直升机的垂直起降、悬停功能，飞行期间又能跟涡轮螺旋桨飞机一样，拥有远程投送能力。当飞机准备起飞的时候，螺旋桨组成的旋翼和发动机都会瞬间展开，并与地面平行。起飞方式与直升机类似，如此一来 ，V-22 鱼鹰直升机不会受到地形因素以及飞机跑道的影响，只需要一块平整的地面或者甲板便可顺利起降。而当 V-22 鱼鹰直升机飞行到一定的高度之后，旋翼轻转系统还会偏转90度，这个时候V-22 鱼鹰便可瞬间切换成涡轮螺旋桨飞机，并且整个旋转过程仅需要10秒左右时间。V-22 鱼鹰直升机可以说是相当科幻。由于 V-22 鱼鹰直升机的主要作用在于运输、救援以及快速部署等能力与直升机功能类似，所以在攻击性武器方面自然会有所欠缺，仅有尾舱的一架 M240G 机枪。但由于拥有旋翼轻转系统的支持，使其最大飞行速度可达到600公里每小时，这是目前世界上任何一款固定翼直升机无法比拟的。V-22 鱼鹰直升机可以说是目前直升机界的天花板，在航程、载量、飞行速度等方面都超过很大一部分运输直升机。但也正因为其科幻的设计，让波音公司和贝尔直升机公司合力研发了20多年。正因为研发设计难度极高，导致其故障率、维护成本也在不断攀升。据相关资料了解到，从 V-22 鱼鹰直升机服役至今，总共发生了11起事故，造成伤亡人数高达42人。不少粉丝调侃，想要驾驶 V-22 鱼鹰直升机，上机之前还需要写好遗书。所以 V-22 鱼鹰直升机虽然性能优越，但由于旋翼在垂直转变过程当中很容易形成涡流，两边机翼又拥有一定的面积，这就导致向下的气流堆积到机翼表面，这就很容易导致机体失去平衡，飞行员稍有不慎就很容易发生意外，这就导致 V-22 鱼鹰直升机从服役到现在一直都会传出负面消息。但美国对于旋翼直升机似乎比较执着，再次推出一款升级版 V-280。大家都知道 V-22 鱼鹰直升机在90度转换过程中，发动机也会跟着转动，这就导致很多问题的产生，比如投送兵力的时候，士兵会被发动机喷出炽热的尾气炙烤，而在航母或者其他军舰等甲板上起降的时候，还会破坏军舰的甲板层等等。所以针对 V-22 鱼鹰直升机的缺点， V-280 几乎都能够补齐。倘若 V-280 开始服役，他国与美国在直升机领域又会拉开很大差距。那么很多军迷疑惑，我国是否有能力研发成功呢？我国在轻转旋翼机领域上也一直在努力，最早一款可追溯到蓝鲸轻转旋翼机，但由于技术难度太高，最终只能停留在模型阶段。其次便是我国彩虹10无人轻转旋翼机，虽然已经接近服役，但小型无人机与大型飞机在技术上还是存在很大差距，参考价值有限。最后便是2022年珠海航展上所展现出来的无名轻转旋翼机模型，从外观上看，与 AW609 民用轻转旋翼机十分相似，由此可以以 AW609 民用轻转旋翼机的性能为参考，其最大起飞重量可能会在7吨左右，可搭载6到9人左右。虽然无法与 V-22 鱼鹰直升机相比，但至少也是一个好的开端，说不定我国早已经开始研发，只是并未官宣而已。对此你怎么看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，你们的喜爱是我持续更新的动力。好了，本期就给大家介绍到这里，我是科学窥探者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